接连传出多名学生收到通知被匡列为肺结核接触者，要求做 X 光、抽血检查。周遭有朋友1、2个同学是有遇到的，这样肺结核就要去做特别的检查，然后他好像在1个礼拜之内有2堂课是那个。如果我身边的人有的话，我可能会比较担心，可是因为该上的课还是要上。校园里人心惶惶，气氛诡谲。尽管卫福部长石崇良火速澄清，这不是单一个案，也不是群聚，但是疾管署已经匡列超过900人，其中更包括跨海的欧洲交换生。更巧合的是，被匡列者在去年几乎都上过同一门课，就是经济学原理。肺结核常见症状包括慢性咳嗽、发烧、夜间盗汗、体重减轻、胸痛，甚至咳血。但有时候症状轻微的让人失去戒心，只不过发病却不治疗的话，一般病人在3年内就会死亡。结核病、结核菌呢，常常在睡觉，所以它不吃不喝，长得又慢。所以呢，你抗生素给它杀呢，它又有抗药性，所以常常会治疗失败。你丢毒药也毒不死它。这就是结核菌厉害的地方。这所谓的沉睡细菌，甚至可以在体内潜伏5年、10年、20年。即使台湾新生儿都会接种卡介苗，只能有效预防结核性脑膜炎等严重并发症，无法完全杜绝感染。取决于你的免疫系统，但严重有些真的可能会全身性的感染，可能会死亡，也都有可能性。疾管署目前正扩大匡列，加强筛检，希望把可能的接触者赶紧找出来，以免病例持续扩散。